郡，所以今日你才会到地狱来受苦啊。那我该怎么办呢？但这一切还有补救的机会，只要你真心的忏悔，记住，一定要真心的忏悔。来日当你业报还了时，将能得到佛法的救赎。切记，切记。谢观世音菩萨开示，谢观世音菩萨开示啊！后来又经过了各地狱的刑罚，王姓屠夫遭受各种果报，所幸有观世音菩萨的现身教化，他才终于认错忏悔。我当初怎么这么傻，这么不听桃妹的劝，还去咒骂圣僧、圣贤大德。更糟的是，我还忤逆我的母亲啊！我的杀业，我的不孝。唉，我还咒骂出家人、修行人啊，也难怪我要受这千世之苦。要是一切能重来，那该有多好！又过了非常漫长的一段时光，王姓屠夫终于能离开地狱，他被召去投胎。我终于可以重新做人啦！谁跟你说你可以做人啦？嗨，你呀，能做鸡就是万幸了，还指望要做人？来，这鸡皮给你穿上，换你去体会做鸡被宰杀、扒皮拔毛的痛苦，这就是因果轮回啊！你懂了吗？早知如此，何必当初啊！唉，做鸡，做鸡，唉，我要做鸡。唉。早日种下佛的种子，修习佛法，医治佛法僧，早日跳脱轮回之苦啊！
世音菩萨。善哉善哉，我乃观音大士也。因为悲悯众生，所以特别来为你们大家现身说法。我们人总是在天道、阿修罗道、人道、畜生道、恶鬼道、地狱道这6道中不断轮回，痛苦呻吟，循环不已，永无出期。观世音菩萨为什么会这样呢？自种其因，自食其果。要知道因果是一点一滴都跑不掉的。观音菩萨，那我们该怎么办呢？对啊，观音菩萨，请您救救我们吧。其实这不会很难的，只要你们认真向善。虽然现在世界的灾难越来越多，但是如果你们都能吃素、不杀生，将能免除天下的灾祸。让我们一起放下屠刀，一起诚心念佛，往生西方阿弥陀佛极乐净土吧。南无阿弥陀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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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阿弥陀佛。谢观世音菩萨开示，谢观世音菩萨开示，谢观世音菩萨开示，谢观世音菩萨开示。观世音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，南无观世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蔡炳荣。我是林婉纯。刚刚我们所看到的现代因果剧场，其实呢，就是在告诉我们，人死后到底要到哪里去呢？那人死后到哪里去，又在谈些什么呢？其实就是在说轮回，轮回又是什么呢？哦，这就要谈到很复杂的东西了哦。让我们仔细的往下探讨吧。其实我们人死了，有一天一定会死。那死了之后，生命是不是就到了终点呢？还是另一个起点？其实我们死了之后，生命并没有真的终结了哦。而我们这个肉体灭亡以后，我们的身体会变成另外一个叫做中阴的阶段，然后再等待时机，再一次的轮回投生，再得到新的肉体延续下去我们的生命。那这个投生其实就是我们的灵魂，我们的意识，我们佛教常常在谈的轮回。那到底是谁在轮回？在哪里轮回？又是什么在轮回呢？那为什么又会轮回？其实我们简单的说，可以说就是我们众生的心事，我们灵魂被困在了这个轮回里面。那轮回到底是什么呢？轮回其实是由3恶道跟3善道组成的6道，所以常常会有听到6道轮回。那这6道就是我们灵魂被困住的6个处所。那6个处所就是我们的烦恼、造业，所以不断的在这里面经历，好像是永无止境的轮回。在这6个处所里面转来转去，永无出期，没有跳脱之日。那为什么会有这6道的轮回？我们有一些烦恼会去造业呢？其实呢，
我们会造业，主要源于我们的众生，去探讨我们众生的根本烦恼。那根本烦恼就要谈到贪嗔痴三毒。我们佛教里面常常说贪嗔痴这三毒就是我们众生的根本烦恼，也是因为这根本烦恼让我们不断的受到生死轮回，不断的在这里面纠缠不清，这就是它的根本原因。那其实愚痴就是最根本的烦恼了嘛，因为有了愚痴，你才会产生了贪欲，才会产生了嗔恨心，所以愚痴就是最根本的毒了。三毒里面有一个最根本的毒了。那再来我们就要讲到，其实这贪嗔痴它为什么会变成我们众生不断的烦恼的根本原因？其实呢，因为我们的愚痴无明，所以让我们产生了看到一样事物，我们好喜欢哦，看到这包饼干，哇，我好想吃，所以就产生了贪欲。但是呢，爸爸妈妈不给我吃，好生气哦，所以就产生了嗔恨心了。所以这三种就是让我们一直不断的受这些心境的影响，不断的折磨，然后也因为这三个烦恼，让我们不断的造业，可能我们就口出恶言，可能我们就会生气的去用抢的，然后我们就会做下一些不好的事情。那因为这三个根本烦恼，再加上我们受这三个根本烦恼的影响的一些行为，我们就会去造作一些业，让我们产生了不断流转的因缘。所以说他们真的是我们最根本要去除的东西。那如果说我们想要消除我们的痛苦的话，一直说我好痛苦，我真是厌烦我的苦，光是讲这些是没有用的，不要再抱怨了。我们应该把苦连根拔起，跳脱出它。连根拔起之间有一些我们要先了解，就是烦恼跟我们业力它到底是怎么的去运作，怎么的造作。这就是我刚刚所说到的啊，他们两者之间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。因为你的烦恼，所以就会促使你去做某些行为。那某些行为如果是造下了恶业，也就是所谓的恶因，那之后就会再去得到恶果。这就像是一颗种子一样，种子呢，如果是这三毒的话，我们的行为就像是水一样，帮它施肥，让它有营养，让它发芽生长。那发芽生长之后呢，所得到的就是我们的果报。所以呢，我们一定要想办法跳脱出这个轮回，我们不要再替它浇水了。那我们就要探讨到死了之后，我们人会经历到中阴的阶段。那这个中阴的阶段，其实它是等待着要投生的另外一个生命的一种形式。这个中阴的形式，其实我们人生死中阴投胎，这整个就是我们循环的过程。在六道里面，我们不断的流转的整个过程。那他会投生的地方不一定是在做人。我现在是人，可能我投生也不一定是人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呢，我们有六道，刚刚我们有提到的6种处所，所以生命的任何一种形式就是这6种。那这6种就是我们任何一个人都有可能去的地方。不是说呢，我这辈子是人就一定再是人哦。不是说呢，这只猪就不能变成人，当然不是这样啊。所以这6种形式就被称为6道，因为它是环环相扣的。我们的生命其实就是从一个数不清的过去，不断一次又一次的轮回，